蓝色方，他是可以先拿的。对 ，TDG 选红。孙尚香先搬掉，还是不放，在决胜局不能放这种关键 C 位的英雄。是的，罗曼大师。 Hero 这第2班很关键啊，大家处理的太多了，大乔、张良都在，我选择搬掉了仓。就 Hero 这边，他是有公孙离的，而且他还有少思源。哦，公孙离搬掉了啊。那这样朵莉亚是在外面的，朵莉亚加夏侯这一套完整的 Hero 手上还有，你要不要拿？就不拿的话 ，TDG 肯定会拿。选择拿到的是沈梦溪，但是这一把 TDG 是有嬴政的呀。 对，而且它是可以有朵莉亚的双大嬴政的。要不要出嬴政？他可以不着急。哦，先拿梦袭。对，那3楼其实最好要出嬴政，嬴政不出的话肯定会被 ban 掉。这把 Hero 之所以一抢沈梦溪的原因是觉得对面 TDG 活物也已经用过了，没有什么能卡沈梦溪的点了。就算你拿嬴政的话，我可以打秦龙系的对抗。对。夏侯惇。但是这样的话，朵莉亚就没了。守约，那这把选择让。 用沈梦溪和夏侯惇前期的强度去拖守约的后期啊，那也就意味着 Hero 他的上半图肯定是要拿一个很强的点，这把他们是要去帮星河打的。对，嬴政要不要出？选择到的是海月。海月，选择去拉夏侯，把团给开起来。是。那这把其实挺考验项羽的。嗯。潜台手来看的话，只能去拉这个夏侯。少思源搬掉。 看 Hero 的第3班，亚连拆了一下双大亚连，是两边这把其实关羽都还不错，感觉。关羽的话，感觉 Hero 得搬 TDG， 他4楼由于可以先抢，他肯定是可以先拿的，并且这把关羽对沈梦溪和守约的切入都特别关键。对，墨子 Hero 应该是要搬关羽的。TDG 这边的话是在搬一些对线能力比较强的。这把两边主要的对抗路的选择应该就是达摩、孙策，可能要强一下。 看一下 Hero 的最后一班，桑启把对线能力强以及带回复的游走全部搬掉。对，我现在还在想一个点啊，有没有可能放阿豆去单拿一个鲁班大师配合打开团呢？但这把其实有点不太好拉，如果出鲁班大师的话，梦琪这边有大招，朵莉亚这边肯定带进化，主要是看 TDG 思路怎么选。 最后是搬了一个后羿啊，这3个射手全部都给他处理掉了。接下来风萧对线比较好打的射手已经没有多少了。以陛下的名义，狄仁杰，狄仁杰只能选择打前期了。狄仁杰的话 ，Hero 还可以出像张飞这样的英雄啊，去打一个阵地的拆火，就前排会比较扎实。对，狂铁，狂铁对抗路的强度已经撑住了。如果拿狂铁的话 ，TDG 5楼应该是孙策。 让我回忆起再配一个张飞，这把 Hero 很明确。首先我的前排够硬，还有就是你海月拉我谁？那这把 Hero 就是一个你都可以拉，你随便挑一个，但是我剩下人都有一个抢地盘的能力。我是一个3前排阵容，对，3保2的体系。而且这样会使得萝卜的位置很难出啊。他如果要出一个切边的话呢，这把对线就会很难受。同时的话 ，TDG 的发育周期会变长。如果在路人局里面，5楼绝对是个吕布。 就 TDG 的5楼选择，你还真但毕竟我们是在比赛里面，确实，这个吕布对吧？你还是别全是盾。按照 TDG 今天的这个状态，你别真给你掏个吕布出来。吕布，我的天哪！这吕布双大吕布难道不好用吗？全是盾。不是按照我们平时大家打排位打公赛的话，那确实好用啊，对吧？这个吕布就只要 Hero 的人团战一扎堆，我2个大招你怎么防？哇！ 对这个画面，大家当然都懂哇！但是你说孩子们要等我破军这件事情，实在是有点太久了吧，对吧？要不要锁？我还期待着吕布的那一手回头。纠结是吧？纠结到底要夏洛特了。夏洛特确实这一手吕布挺好用的，但是毕竟在比赛里面，可能还是要考虑整体的一个兼容性。但主要是今天 TDG 确实 BP 做的很大胆嘛，所以你还就刚刚其实大家也抱着一些不确定性。这是吕布，其实我觉得真挺好的，主要是他如果选吕布这把。 TDG 没人带线 ，OK， 这个就只能选择正面打团了，而且
主要中单他不是一星，没有留人的这个手段。如果中单 TDG 是一星，绝对是吕布，不可能是第二个英雄。好了，不过不管怎么说，最后 TDG 还是选择说回归这个比赛一点的话，选择了夏洛特，但他面临的问题就是很现实的，对吧？你对线打狂铁不好打，然后你整体的一个发育周期相对会比较久一些。TDG 前期其实比较强的点只有自己的一个野射。对，选夏洛特的话，还是为了去补一手持续的输出，因为狄仁杰加海月的话，一套打完其实就没什么持续输出了，就必须在5轮对抗路补一个能够持续作战的英雄。就从孙策、达摩、夏洛特来看的话，只有夏洛特能够完成这一点。毕竟对面的前排太多了，你得慢慢打。这把如果说 Hero 又是一个很顺的局的话，很有可能会直接重演他们拿嬴政的那一把速推局。但这一把他们的点不在于速推，而是在于他们的前排质量够硬，所以他们可以打持续的压制，然后打进野区以后疯狂的滚出经济差。而且好像刚刚阿豆是带了一手弱化，如果是弱化的话，就可以再多给到一手保护了。这个就是肉上加肉。对，3000牌的基础上再降低你的输出。你告诉我你怎么打得动我？你一个狄仁杰，你黄牌命中，这10张黄牌3000牌加个弱化，估计10张黄牌才够用。就是每个人都得来几张。对，你一张黄牌，首先你定谁？还有就是这把项羽，他虽然出了一个海源能拉走，但是你带谁？3个人，你得挑一个，你挑一个，剩下2个还有抢地盘的能力。这把项羽的选择很关键。对。包括我觉得对于 TDG 来说的话，他们的一个前期这个射辅的对线也很关键，包括到达4级之后，项羽这个节奏到底怎么开？从阵容的强度上面来说的话 ，Hero 前期如果说只要自己不太激进，都是能够滚出经济差来的。进入比赛，蓝色方 Hero 走进红色方广州 TDG， 我是解说H，我是北老。双方赛点看一下谁能拿下最后这一小局的胜利呢？看一下开局。张飞选择先来中路帮沈梦溪抢中，下路对线的话，一级肯定是狄仁杰的优势。警示这边选择先打人啊，那清线的速度就会有点慢了。然后上路的话，萝卜这边是和小白熊选择先控这个劣质，就是防止 Hero 抢完中线以后上来反他们的劣质。对，过来偷一只，但是知道你野区的开的这样的一个顺序了，就过来骚扰一下。持续的丢雷，过去，再给了一下控制，同时狂铁又拍起来了一手击飞，第一滴血直接到手，星痕拿到。哇，这一波 Hero 的反应很快啊！首先知道你劣质开，选择先干扰一下你刷红区的一个速度，这就是把你的人赶走之后，立马选择3人夹击回包。对的，因为毕竟他的中上2线都是有线权的，可以更快支援。是的，这一波很赚啊！这也是他们这个阵容希望打出来的画面。是的。其实1级的话 ，TDG 的开局思路已经也很清晰了，就怕你去反烈度小野嘛，直接选择小野开。来看一下，这边是先是打残了阿豆，对的，这边2个人直接往红区横插。这个时候，沈梦溪持续的丢，这是2-1连招，再控一下，再配合狂铁的一个2技能的击飞，很难受，纷纷被控到死。接下来这种画面 ，Hero 上半图可以继续这样做。就因为你强度太高了，你发育路是优势，但你上半图我是优势。是的，直接碰到梦琪，打一套1段2段，也给了一手击飞。洛神这边是没大招的，刚转好，大招要不要锁？对面的伤害锁梦琪，正面打了出来，大招锁到了一手梦琪，再回头找一下萝卜。张飞套了一手弱化，看一下项羽闪现过去，大招要拉了，把人给带了进去，而且是一个残血的人。外面的位置的话，梦琪已经倒了，被对面沈梦溪给收掉。里面看一下项羽能不能杀，但是差一点点啊！这个状态出来了以后，碰到了一个金光门剑，直接砸起来，做了一波1换1，项羽和洛尘都没了。盯住狂铁，刷个盾，有闪的一个大招，这个位置闪现拉走，对面追不上。萝卜闪现撞墙了，很难受。哇，这波如果闪现能跟的话，应该能带走星痕的狂铁。就是他卡在那个距离，其实有点着急。哇，这波其实如果能星痕活住的话，挺赚的。打了一波1换2，再留，但是张飞给了个盾，大招给了一波击飞，对面警示的伤害太高了。着急了。这个阶段要让夏洛特去打对面这3个人，确实是有一些多了。萝卜其实这一波有点被前面那一波撞墙影响到了，看到4血的狂铁从自己的脸上逃走之后，想去再把他击杀，没想到后面藏了一手张飞。对。他不但张飞，还有个沈梦溪啊！是的，这样的话很伤啊。
因为前期 Hero 这个阵容就是会更强势一些，而且他们就是频繁跟对面打碰撞，你会发现他们的经济就是高的。而且 TDD 这个阵容其实不太允许能够逆风的一个状态，他到后期其实输出会非常的缺。对，但是他们的阵容强度又不能够让他们在前期做很好的一个对抗。就是中期那个阶段，其实 TDD 有一战之力，就梦奇大概一件套的时候，哎，黄牌定住，但是张飞有盾呢。而且这把的风萧得做输出装，他这把点解不能做传统的法球流了，是，他这把得做破晓的，不然是中期真没伤害了。太肉了。感觉 TDG 现在得做选择了，到底要帮忙这个梦奇去守野区，还是说就围绕着风萧先去把这个队先压出来？我感觉其实现在外面的资源团最好别接，还要过来吗？过来的话，张飞直接可以把人给喷走的。先来看一下正面 ，Hero 把这个位置给站住了，碰两下，张飞一拐，大招要吼，控到了对面梦奇，梦奇交了一个大招拉出去，刷了一个大招。这波幸好就没有人员的一个阵亡。这波其实最好的办法就是直接把暴君给放掉，然后去看能不能帮夺波过一波线，是，然后打这个时间差出来，把自己的野区给保住。因为这样相当于你过来了以后没有没有做出任任何的何的事情，你还速率更慢了。警示怕被闪拉，直接交了自己的闪现，很迅速。接下来借着这个暴君 buff，Hero 还是可以持续在上半图做对抗。哇，幸好趁机 CD 转好了，保住了这个红。看一下全场的经济排行，Hero 这边4个人，全是 Hero 的。就因为前面那一波红区嘛，有点崩了。而且这也是阵容强度带来的，就 Hero 这套阵容强度允许他们前期做对抗，也要求他们前期做对抗。主要是一旦来到抱团期，这个3个大前排往前面一站，对，根本不知道到底先处理谁。就是一套以战养战的这个阵容。对。风萧这把也是非常清晰自己的定位，所以说第一件直接选择做了末世。看一下 TDG 能不能够拖住吧。再进野区拍一下大招锁，伤害应该不太够，但打残了之后，你的商业塔应该就放了。而且张飞如果在正面的话，你不好反推 Hero 的下一塔，很赚啊，就是一波把夺波状态给打残。这波大招是防守大招，我感觉应该是想配合狂铁的传送，然后去打一个2闪的配合，但是你把人给吼走了。他应该也是想防止对面去打这个推外塔的节奏，因为当时星河已经在推上塔了嘛。是。TDG 其实现在是希望整顿一下自己的一个节奏，帮助狄仁杰先把下路外塔推掉，然后再打他们转线的节奏。但现在相当于 TDG 野区防守力度也很难去做，下路又没有办法让风萧把这个外塔先推掉，他们就僵在这里了。这几波其实 Hero 不仅守住了塔的同时，还推掉了对方的上一塔，对的，节奏很赚。这波 TDG 还想进红吗？自家的红被狂铁反了，比较明确。但是 Hero 这边人也比较多，张飞也是有一个大招在手上的。这波红如果反不到的话，会非常亏。因为星痕已经在反对面的红了，应该是能反掉的，萝卜过去应该来不及了。这波就很伤了。感觉 TDG 现在的节奏啊，因为 Hero 前期阵容的一个强度。他自己找不到自己应该往哪个方向先去做事情了。可能他们觉得不太想跟 Hero 去拖后期，觉得现在在前期得稍微打一打。如果再不打的话，被拖到更大的经济差就更难开了。张飞直接吼，然后星痕又砸了进来，把项羽给秒掉了。阿豆的主动开团，再进蓝区。这边是找到了风萧，风萧闪现挪开，然后回头一个红牌定住，但是没有输出环境啊，对面直接卡住了人，弱化再一开，根本点不动。阿豆的定位太清晰了，他知道自己的大招是该吼还是选择去做一个防守的大招。是的，这波看到海月一个人在中路单的时候，大招反吼，配合上从对抗路支援来到中路的狂铁，完成了一波2个人的配合。而且海月一没的话，TDG 这套阵容缺失了唯一的开团点。对，这把梦奇它不是一个开团点，就可能 TDG 他们在5人集结的时候，一定要小心张飞这个新手大。我们来看到整体沈梦溪啊，就是警示这一把的一个走位热点图，就可以看到 Hero 打的有多主动了。基本上都是在河道和野区。对的，这个猫咪的脚步是到处都有的。现在挺难破局的。这个第2条暴君其实 TDG 最好直接给。4000的经济差了。张飞大招又好了，这波看一下 TDG 怎么防守。哦，守约在拿红，应该是一个假压。
然后去把那人逼到中一塔来，你不来中一塔就直接把中一塔给推了。没错。现在 Hero 的选择很多，他们把中一塔如果说能够推掉的话，又可以开始直接控野区。同时，他们真的要拖的话也不怕，因为他们后期有一个 Silver 守约的大河，他现在一个人岁月静好的在下路发育呢。这波你人偏到中路来之后，再进你的蓝区。对。 哎，但是看到星恒是主动找了一个机会，想要先开，然后自己是被项羽的大招给拉进去了。外面抢地盘，上面张飞一个大招把对面3个人给吼退，出来的位置要去做一波互相的盯防。狂点出来了以后，自己大招给自己给了一口护盾往后走，然后这一枪是打到了小白熊身上，所以没有办法造成击杀。沈梦溪这波 AOE 拉满了呀，炸了4个人，中一塔应该 TT 这边要放了。 还有持续的作战能力啊 ，Hero 这边可以把中一塔也点掉。没办法，领先太多了 ，Hero 这边什么都想要。本来 Hero 这边3个人想去反对面蓝的，在中一塔兵线进来的时候，星恒找到了一波从2塔侧面的绕后机会，拍了还有一下。就是因为这个阵容 ，Hero 现在拿的太强了，前期他是一个3个大前排，你现在 TTG 的输出点上面。 哪怕风萧的黄牌命中了，你都要点一会儿，更何况对面根本不会给你这个机会让你去点啊！风萧被逼的直接第2件破晓，对，无尽都没出，太肉了。这把其实有点像什么呢？有点像 Silver 拿孙尚香那一把 TTG 去打对面孙尚香那个效果一样，对吧？那个圆坦直接顶脸上的画面。主要这把比那把还难打，对，这3000万往前面一站。 根本没有任何的输出空间，主要海月你最多就拉一个，而且还得像前面那波一样，反倒是怕被张飞先手开到。嗯，还是抢地盘能力也保持着嘛。阿斗这波大招是在的，是的，想进先给个盾，黄牌命中点2下，下路想切进来，但是被对面的人给卡开了。张飞反手一吼吼到对面3个人，梦琪赶紧交大招拉开，这个时候再跳进去。 套了一手弱化，把幸运区给压力，可以回去拿10分钟的龙了。这一波 Hero 其实是一波4打5啊，所有第一时间其实都不在，在没射手的情况下4打5还把对面的人给打跑了，就是经济差实在太大了。纯坦度，说实话。对，3个前来，直接去摸第1条暗影暴君。对。 这把星河也是做了一个不死鸟的，然后阿豆的话补了一个冰霜冲击。TTG 想趁张飞没大的时候出来去接这波，他直接锁。但是大招直接找到了海月的一个位置，海月这波大招把人拉进去了以后，看一下罗伯侧面一波切入，被阿豆给盯住了之后，星横过来，而且呢直接砸了起来，配上最后的一波平 A 把罗伯给带走了。小白熊这是第2个大招可以往后拉，但是这边的队友怎么办？帆帆和项羽的位置被卡得非常难受，星横直接闪现跟过去，大招给了一口减速，偷掉了移速之后，2连击波也到手。帆帆这个位置也不是回家的方向啊！洛尘一技能刮到了2段，可以砸一下，锦石直接上天之后2-1再接大砸死，打了一波0换4，这一波打完 TTG 感觉走远了。11分钟的时间 ，Hero 就是利用阵容的强度以战养战，现在的经济差已经拉到7000了。他这波其实就想趁着张飞没大的时候出来想碰一碰，但是。 洛尘的这个夏侯惇配合上神魔系的雷，直接是在海月大招之前把项羽打成了一个丝血，导致这个波团被迫了开得起来。对，刚刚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好的点，就是项羽他是闪现过来。来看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这波。项羽这边其实算是一个比较良好的状态，一个大招闪现过去的途中被吃了守约一狙加夏侯惇的大招，对，吃满了。其实当时项羽想要主动先闪开的，但是正好碰到了洛尘那个大招上前。项羽的他是一个直线的闪现，夏侯惇大招正好是往。 海月那个方向去大的，没办法，这经济差太多了。对，后面就是慢慢追死了，没什么办法。锦诗来了波帅的2-1大，是。新版本沈梦溪是改过之后连招非常的丝滑。中上有线过来 ，Hero 要在这段时间尽可能的去把高地破掉，然后去终结比赛。而且 TTG 得小心 Hero 直接越高地。沈梦溪盖了一颗大招，配合上张飞大招直接去压塔，而且能砸了进去。星河再一敲，小白熊开启了弱化。没了。这个位置的话，找到了风萧，点一个拐棍把人给收掉了，风萧没了。还没死，有永夜。上路有兵线啊，兵线在这个路上有一个炮车兵。项羽从幻境当中出来了以后，闪现先拉开，然后这边的话，罗伯利用自己的青光背剑是把这个兵线给清掉了，但自己的闪现和苍穹全部都交了。侧面又找到了洛尘的一个位置，但直接被洛尘给扛住了。开启了一个血魔，一颗炸弹直接把对面的人全部都给打倒，直接打了一波0换3，还有2波兵线，中上都有线啊！这是双方的赛点，兵线进来了以后，直接砸到了对面2个人。Hero 有一种碾压的态势，最后在决胜局赢下了比赛，点掉世界，让我们恭喜 Hero 就近。
成功复仇，战胜了广州 TDG，同时这也是自2018年后在联赛的